哎，你过来看这个，这个超厉害的微分子吸收力高科技啊！这啥？雅思的新产品啊！哎，这个实验很猛哎，打通肌肤的任督二脉。哪招啊？你不信哦？不然你自己做实验啊，哪个吸收力好，我就用哪个。你说的哦。嗯。如果你真的觉得这是吸收力的话，那可能你家的酒精、酱油、醋都是超强的保养品了。我们再看一次画面，请问画面中的现象是由什么样的原因所导致？一、吸收力；二、渗透力；三、以上皆是，请作答。公布答案，答案是四。水分子的表面张力和内聚力，这让水分子在叶子表面上形成了水珠。而这款雅诗兰黛号称微分子的产品，不是单纯的水分子，而是含有多元醇的液体。含多元醇的液体的氢键没有像水分子那么强，没有办法内聚成饱满的水珠。不然你泡酒精澡，不要通你个五脏六腑啊？所以这不是什么吸收，也不是渗透，顶多只能说是分散的比较快而已。这能被解释成什么高渗透科技、什么吸收力？这太奇葩了！拿家里的酱油抹脸还比较快。この番組はメット醤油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。就要提醒大家，不只是雅诗兰黛这么高啊，很多厂商都会做一些似是而非、看起来像科学的实验来误导消费者。所以大家要睁大眼睛，也要好好学习知识，才不会被骗去当盘拿啦。我们是 Med Partner， 有一群医师、药师、营养师、化妆品配方师组成的专业团队。如果想看更多保养、保健、瘦身的知识教学、迷思破解，还有偶尔打脸不笑厂商的影片，欢迎留言、按赞、分享，也别忘了按下订阅以及旁边的小铃铛，追踪最新的影片哦。